不好，不用过目。彩虹屁、啊！哎呀，可不可以准备单单听啊？不可以。什么是彩虹屁？不知道。那就给大家读一下。读一下，一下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想一头闷晕在任嘉伦的胸肌里，哎，现在已经没胸肌了。你是我字典里所有褒义词的集合，还胜过我世界里所有美好时刻的组合。等会儿，我理解。你是我字典里所有褒义词的集合。行，谢谢，我也没怎么看懂。任嘉伦的美貌让我在死和活之间反复横跳，就是我一会儿丑一会儿好看的意思，是吧？不是，是那你在看一张，会不会瞎？不横跳什么意思？就是这张好看，那张不好看。我是每张都好。开玩笑，牛奶皮肤伦伦子，门面担当伦伦子，武装绝美伦伦子，唱跳俱佳伦伦子，所以。他们夸的是伦伦子，不是任嘉伦。我知道了，角色是有滤镜的，但演员是有底色的。多强的滤镜也掩盖不了你熠熠生辉的底色。对，说得很好。喜欢任嘉伦也太费嗓子了。我每天都化身尖叫鸡在。啊！任嘉伦帅气，别压他的心脏，他不知道。人如果长得帅。翻白眼翻出的眼球都是角色丁雪岩，说的就是你，任嘉伦。就长得帅，说什么都对。你给你的偶像写过最肉麻的话是什么？我不是一个靠文字去向偶像表达我的想法的人。你吃不吃表白这一套？不吃。是不是得不到你们想要的东西？是不是很难？